我们是中国制造，中国创造。你错了。我们是中国创造，你是中国制造。哎，制造者不负责任。电视是家电吗？我们做小米电视，对吧？那你一样的嘛，你小米电视一样，人家用坏，你说你拿来修，我算你维修费。格力是6年免费服务呢，你敢做6年免费服务吗？不过我说小米空调，我保证7年免费服务。你呀，如果是小米出来像你这种只抓营销，没人买你的空调。没有，我们用的是世界上最好的工厂和最好的管理。你最好的工厂也是别人的，不是你的。我们是中国制造，中国创造。我们是中国创造，你是中国制造。所以10亿人民币我们闭着。这个时候我要不站在中间，他们俩就会打起来了。这个10亿元的赌局跟去年相比，关键是支付宝不敢担保啊。